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股预测。美股今天是走高，昨天是盘中是回调，所以它是回调就要买进，它今天又超过了昨天的高点。所有的指数都是应该说是大涨。纳指100的5分钟图，自从我本周一，今天是星期四，我说这个尾盘周一是下跌，跌得比较凶，但它尾盘是出现变化。我说了，它给出了买进的信号，机会来了，所以这连涨几天。那昨天它又是这种冲高回落。纳指100的15分钟图，这是周一它跌下来，尾盘是5分钟图看作是给出了买进的信号，15分钟图是在第二天给出了买进的信号。所以第二天我说在这里你就不要去抓这个泥鳅了，它最多到这里回调一下。我说可能是到这个地方，因为这里它有个缺口，它可能填缺口，也可能不填，它结果是没填，因为它走这个头肩底，这是头左肩右肩，对吧？所以它这个等于是周二它上升这个回调，然后这个地方我说这个地方是不好去判断，不要去捡了芝麻丢了西瓜，因为它有可能冲高，有可能跳空直接走了，也有可能你要守株待兔，非要让它填这个缺口，它也就不填，对吧？所以在这个时候我觉得这个小泥鳅没什么可抓的。到这里我觉得它有可能会跌一下，它果然是盘中跌了一下，今天就突破了。所以它因为我觉得它下周明天是周五了，看它有什么变化，它周五或者是下周肯定会到这个价位来，到这个价位你肯定是要躲闪一下，或者到这里，对吧？它这里都是有这个有暗示的，这个地方它有暗示，那它在可能最终这个地方会有比较大的回调，所以也可能它就一冲冲到这里，然后就开始回调，所以要看它具体怎么走。整体而言就是说你这个就是目前就是说你这个 timing 的 market 有的时候可以 timing， 有的时候就不能去 timing。 所以像这个周二就是前天你这个 timing 你要在这里 timing 的话呢就很难办，因为你算计一下它可能填这个缺口，你出来也它跑掉了，你就是丢了一个大西瓜。那这个地方它也只是盘中回调，对吧？它是高开走得这么厉害，因为我说了它在这里这个阻力这个地方它可能会回调一下，但它是盘中回调，它并不是说收盘就在这里，然后是第二天回调，它是当天就是到了这里，当天就回调，然后今天又跑掉。所以在这个地方，那你说周五它也可能又是盘中又是回调一下，对吧？或者低开，然后它最后又跑掉，所以就是这个就是你很难去算这个地方，你可以说少量的减持，但是我觉得它肯定会到这个地方来，这里至少是会到这个地方来，所以你在什么地方去算计这个市场，就是因为你不可能是神仙，每个人都不是神仙，股市上没有神仙，对，你要低位买进，那你有些小的你就不用去管，像这个地方周二你就对了，在这个就不能去操作，不能进出频繁的进出，因为进出频繁你总会弄错，你大方向它肯定会上来，就到这里它大方向肯定也会上来，但是当然它盘中它是不是会先跌一下再上去，也有这种可能，因为这里是蛮大的阻力这个地方。但是明天是周五，也许它突然一个好消息出来，或者是任何消息，现在股市上就是风吹草动，只要有风吹草动，它马上就惊弓之鸟似的，它就一穿很高。比如说明天你有一个什么协议达成了，跟某个国家叫关税协议达成了，或者某个国家正在谈这个协议，它可能股市蹦一下就跑掉，因为现在就是股市卯足了劲，它就是要往上走。因为我说了，它从这里涨到这里，这第二波回调到61.8，这是相当不错的价位，给你第二个机会买进，因为它整体就是一个底部，不管是它是关税协定也好，或者是它这个，因为据说现在不是每天都有很多这个商家要到美国来办厂嘛，对吧？都把它到美国来办厂，那总体而言，美国的经济它会恢复，所以这个大资本它就是看钱，只要有钱可赚。他这个资本家只看钱的，对吧？他也没有祖国，也没有什么东西，也不考虑什么道德，他只要能赚钱。他到这个地方，他就是觉得能赚钱，不管你是关税也好，你是在美国的投资也好，反正对美国肯定他觉得这里肯定有钱可赚。你在低位买进，他肯定能上去，因为他从这么高跌下来的，所以他这个机会这里是一个底部，一看这是你看反复的震荡，
一看这就是一个比较大的底部，然后尤其是这一次，它从这里下跌61.8，一个标准的一个回调，所以在这个地方买的人就更多。右侧交易实际上真正的买点是在这里，好多这个商家是在这里买进的大资本，你要在这里犹豫，这个机会马上你就得追了。当然在这里你进去可能短期会有损失，因为在这里两个缺口，对吧？你就搞不清楚它是来填这个缺口呢，还是直接就上来。但它填完这个缺口，它肯定还是往上走，所以整体的趋势，比如你要说2个月、3个月，它肯定到这里来，所以你就是在这里买进，它早晚也有钱可赚。多数的15分钟，多数是周一是这样的，它是在这里，但是它第二天是突破这个压力线了，收到这个上面来了，它回调回到这个地方来了。然后它这个地方你要去躲闪的话就很难，它可能填这个缺口，也可能不填这个缺口。但是昨天它就到这了，所以这个盘中回调，你在这个地方可能在这里没进去的话，它只要回调你就要进去。比如说它到这里，它也许明天又是周五又是低开，所以低开你就要进去。直接跑掉呢，还是回来再上去，你这个就很难去说。所以你不可能说每一步都算对，很多细节都算对，只能把大致的这个路线图搞清楚。短期的这个5分钟、10分钟的这个图，你很难去预测的，你只能去走。除非你是这个 day trader， 那你在这个眼前摆着5、6个电视屏幕，你随时操作啊，那你就那是 day trader， 你可能去算计这个小的。但一般这个散户也不是这种专业的这个 day trader， 前面也没有6个电视屏幕，所以你也看不到那个具体的东西，你也没那个设备，它有时候一点击或者怎么样，所以有些小的你就不要去算计，小芝麻你就不要去捡，那个你就盯住大西瓜就行了。所以它这个你看从这里上来就是总是很纠葛的，你在这里它跌这么多，你很纠葛没进去，到这里上来了，你进去又很纠葛。他昨天你又很纠葛，那今天你又是一个纠葛的状况，对吧？你进不进？你进，他可能回来填这个缺口；你不进，他可能跳空跑掉。所以这个投资就是说，你有时候要做出决断来的，就像打仗似的，指挥员，对吧？你就是说，你要把部队拉上来打一仗，胜败乃兵家常事，你不可能每一仗都打赢，对吧？你可能打赢了这一仗，但是你下一仗可能就打输了。但是这个你就要慢慢琢磨，积累你的经验。怎么去打？像这个，对吧？它有可能它看这个图形，它有可能在正好又是压力线，它有可能回来，但它也有可能突然间一个好消息，它就跑掉了，到它上面来回调，所以这个就是很难操作。你一定要在低位买进，否则你就是在不断的追。但在这里还是低位，因为它从这么高跌下来的，像罗素，对吧？它现在也就是38.2多一点，这个下跌的。回调到38.2，因为我觉得到这里肯定是能来到这里啊61.8，然后它在这里盘整以后，你要观察它有可能最终会突破这个。我觉得它这次可能就是一次性的回调，不管它是一次性还是5浪的回调，它都会突破这个第一次下跌的这个趋势线，它会到上面来。它要跌下来的话，也会到上面再跌下来。它一般很难在这个像这是一个通道，它很难在这个通道里跌下来。怎么样，至少也要来到这个通道，甚至更高都有可能。道琼斯的日线图，道琼斯还在，它不算走得特别强，它还是在这个底部，所以它往上还是有空间的，因为它这个压力线还在这里，所以它至少会回到这个压力线这个地方，就是它这个第一个下降通道，它怎么也得突破这个下降通道，不管它是一次性回调还是5浪回调，它都会突破这个5浪回调，至少回到这里来，这个大的通道才下跌。这个特别窄的通道，它不可能这里跌5浪。假如这是第1浪的话，它上了这里，再从这里再来一个第3主跌浪，我觉得是不太可能的。所以它怎么也会突破这个去来到这里。这只要有什么关税达成协议的消息出来或者怎么样，它可能一下就穿到这来了。道琼斯还是它算是等于今天把这个缺口填掉了一部分，所以它应该是有可能它下一次可能就会出一个风头。它今天是涨得不多了，才不到500点，它可能下次能涨个1500点。看来这份趋势是来了，所以到这里会有一个比较大的回调。这个地方我觉得尤其是道琼斯，它涨的今天还不算是特别多，对吧？它把这个缺口是填掉了，所以它下面应该是没有什么后顾之忧。
罗素的日线图，罗素你看它从这一波跌得这么凶，现在连38.2都不到，所以它是跃跃欲试要突破。昨天是尝试了一下没有突破这个压力线，它回来，今天它又是冲这个顶，下周周五也许明天它就可以突破这个顶，所以它在这里下跌，你就是买进，在里边应该我觉得在这里还应该是持涨不动，到这里来可以，因为在这里它昨天已经有一个小的回调了，我说在这里它可能会回调一下，就周二这个地方你在这里就没有必要躲闪，对吧？它直接就上来了，在这个地方它是触碰了一下回调，所以昨天盘中回调你就是把它当做一个机会要买进，那今天它又走回到这个高回来，超过了昨天的这个开盘收盘的价位，它开盘是在这，然后盘中到了这里，然后尾盘又收下来，到了这里它是一个黑的蜡烛头，所以在这里你就是要买进。那我觉得它下周或者什么时候肯定会到这个附近，到这个地方，我觉得会有一波蛮大的一个盘整。你看它这个强弱指数，它这么划过来，它都突破了，等于是这个连线，它已经等于强弱指数已经突破了这个价位了，所以它这个指标还在这里，所以它肯定会到这里来，你就追进去，在这里也不算吃亏，对吧？因为你总很难买到最低的低点，那是很难买到。那这里追进去，当然你是一步一步的进场嘛，你不要一下全砸进，因为它可能明天盘中或者开盘是下跌，然后加上来填这个缺口或者怎么样，然后它也许就是到时候一个急转弯掉头就跑掉，所以你就得防备它这个。因为整体而言，它是因为你看它在200天均线在这，它远远在200天均线之下，甚至这个600天它跌得这么深，所以好多买家在这个地方都是跃跃欲试，因为跌得越凶机会就越多，所以我觉得它至少会到这里来，而且这个强弱指数预示了它会突破这个压力线，从这里拉一根线下来，它强弱指数已经突破了这根压力线，相应的指标的这个压力线是这个，它已经突破了，对吧？所以它至少会来到这里。好的，今天的美股就评论到这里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、分享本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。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祝你交易成功。谢谢收看，下次再见。免责声明 Disclaimer 和很多在公共空间流传的股市评论一样，本频道内容表达的只是个人观点，在任何情况下都不构成投资建议。任何人按照本频道视频内容操作股市投资，盈亏自负，与本频道无关。特此声明。